米兰之星滚筒洗衣机，非常轻易的就可以帮我搞定一切。OK， 那我就可以做一点我自己的事啦，或者是因为最近当歌坛新人挺累的，想来补个眠。 张哥，张哥，起床了，起床了！小偷，我来帮你看看你的洗衣机洗好了没？我家为什么有别的女人？洗好了吗？洗好了，完全没有听到任何的声音，没有干扰我补眠的状态，完全不会打扰到你的睡眠品质，对不对？ Yes。是，张哥，你平常在家里是会做家事、帮忙洗衣服的吗？当然。 今天站在这里不是开玩笑的，我要郑重告诉大家，我从16岁就离开家里面住到现在，是自己打理自己的家事，洗碗洗衣服都是我的最爱。掐指一算呢，我洗衣服的资历已经有30年。30加16是好不好说？是哇，30年的经历了，是不是？对。哇，那像今天焦哥就可以跟大家分享非常多你在洗衣方面的一些小撇步了，对不对？以前大家都觉得洗衣服是妈妈的事情，真的不是这样，因为现在有很多单身贵族包括男生也是，自己要懂得照顾自己对不对？所以呢，也许有一些小小的经验可以跟大家交流。好，那有没有像比如说洗衣服一定要注意哪些小细节要跟大家分享？就讲我以前刚开始洗衣服的时候好了那刚开始是当一个就青少年，然后离开家自己照顾一个自己的衣服的状态，发生过很多瞎事了。比如说那种不同颜色的洗在一起就染色，对不对？还要骗人家说这就是英哥的蓝染这样子然后呢，或者是呢口袋里面，因为我们有时候要补妆，会有卫生纸，我常常呢还有手卡，洗完之后呢就稀巴烂在洗衣机里面，这都是曾经发生过的灾难。有洗过钞票吗？钞票还不会烂钞票的纸质还不错，钞票顶多是变成一块硬邦邦的，就是从纸钞变硬币，大概这样的概念。但是它不会烂掉。所以就是还是要检查一下口袋，再去做这个清洗的动作。过去很瞎的经验。是，那因为大家都知道焦哥是主持人，然后现在就是新片歌手，是不是？所以呢，一定有非常多的。既然你要提的话，是再过7天我的专辑就，对，不提白不提。是，不好意思，聊到哪里了？聊到就是因为新片歌手一定要自装嘛，对不对？对，是，所以有很多衣服衣料都很贵。其实我跟香菱都一样，我们有时候为了不同的主持场合，必须要备妥各类的衣物。那这些衣物里面有一些的材质相对比较难搞一点，或者是冬天到了，我们可能外面穿西装，里面还得搭一个毛衣，是吧？那毛衣呢，这样子的一个材质呢，确实很容易出状况但是不用怕了，其实都可以解决。还有一个状况。有的时候会送干洗，但一忙怎么办？你错过那个最需要送干洗的黄金时段，不用担心，因为家里有惠而浦。是有我们的惠而浦米兰之星，对不对？那我们今天就帮大家呢一起来就是来看一下，比如说像是刚刚焦哥有提到的，像羊毛类的，对不对？羊毛衣。对。这个因为有羊毛洗尘的关系，所以呢不用担心。当然，我想很多朋友过去一定有经验，有些羊毛衣丢进去，出来的时候呢。已经真的皱巴巴的，或者是缩水像我就曾经也是在年轻的时候犯过一样的问题。那我的毛衣呢，就给我的狗穿变得很小件。但现在不用担心，因为这个羊毛洗尘呢，它可以让你又香又软，而且不会皱巴巴。完全可以放心把这些高贵的因为其实它是有些可以机洗的嘛，是丢进去就搞定啦。对，因为我们的羊毛洗尘它是使用到那个低速轻柔的那个翻滚的一个模式，而且它是浸泡衣物，它不会去拉扯到我们的这个羊毛，所以洗完当然就不会缩水，对不对？突然间觉得做嘉宾好舒服不要讲这些，对不对？继续。好啦，不是焦哥，我要再考你一题。好，就是相信呢，焦哥对于一些我们女生比较贴身的衣物，比如说像是蕾丝睡衣啦、性感内衣，应该都是蛮有经验的，对不对？这个嘛，这多年来当然多多少少有碰过一些。你这题目很奇怪，老板在看，你不要乱问的。不是，我是说，因为焦哥常常帮家人洗衣，帮女友洗衣，所以对于这个洗一些贴身衣物，应该也蛮有经验的。这个真的不是我自己在讲我跟葛如是各忙各的，但是会彼此 cover。就像我刚刚讲，有时候家里面真的
它的衣物也是到处丢，我就跟在后面收一样。那贴身衣物也不例外了，包括一些比如说纱裙啊，或者是蕾丝啊、丝质的物件哈，我也会帮忙洗。那以前呢，大家都习惯用什么？就是那个洗衣袋。对，那洗衣袋呢，老实说，也许它在于清洁的部分没有办法做到100%的完美。但是因为惠而浦的米兰之星滚筒洗衣机的关系，你大可直接丢进去，一样不会有发生脱线勾纱的状态。来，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啊。好，就是我们平常如果说要帮心爱的女友洗一些贴身的衣物的时候呢，你看，哇哦，这是性感睡衣。哎，这音乐配的还蛮不错的。是性感睡衣。对，不好意思啊，这件意思代表不是真的耿如的，耿如是性感一点的。哎，耿如根本平常都裸睡，哎，讲到哪里去？都不穿的。这个是配合我的衣服了，黄色的这样。是，好了，我们的惠而浦米兰之星除了刚刚。